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知敏，今天就跟大家聊一下最近深圳档口大花、水果大花内爆的行情。最近这个是外单哦，外单比较好出，由于飞扬美榜那边的价格会稍微高一些，然后国行就在降价嘛，很多飞扬那边的同行会过来长城市场这边找货，就导致国行的机器是相对来说比较好卖，都是大批量的去出货。可能内地的同行们应该也知道，内单是没什么单的，靠平台的话，内单是完全卖不了机器的。最近这个行情啊，然后主要还是出外单，11、12、13，甚至你看啊，那个13 Pro、13 Pro Max， 还有14系列，全部都是依靠这个外单在维持一下最近的这个行情。那今天就来简单给这个同行结一下这个价格啊，看一下，这个是13.128的，现在不分颜色了，因为现在都是出外单，基本没有分颜色了。后向踩点，现在13.128能结到2050减后向踩点的话，后向踩点要减2张，1850结算13。然后看这个字典写的是平鼓包哈，知名的话这边也会自己看一下，小鼓包是不会扣，如果比较明显的话肯定是要扣的。128的这个给同行结到2050 13.128。14 Pro Max 128G 的啊，现在是3800，这给同行结3800。看啊，这个字典又是写的鼓包，但我还是会自己看一下下。一点点都不用说去扣这个费，比较明显的话就肯定要扣哦。很多同行说这个鼓包不会看，你们可以在那个强灯光下，然后这个要这样平着对着灯光看，就会看得比较明显。然后这个12 PM 是平坏后踩点，前向踩点，这踩点就要扣的比较多了。前向踩点是扣1张，然后还没有扬升。后踩点、前向踩点无扬升，这个给同行结到1500，平坏的128的，简单给报一下价，给同行们看看今天结算图。